对。这块儿敷一下，这块儿敷一下。宝儿啊。白老鼠睡着了。睡着了。嗯。它最近是小。这块留着。嗯。舒服的呢，把你的爪子给我梳一下。哎呀，这大爪，很热乎，很热乎。哎呦！掉毛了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！要倒换毛器了。掉毛，哇，这么一穿，好了，掉毛了，把你这毛掉，掉多少？舒服吧？小白说：“你们怎么不理我？”不理你，你睡觉了，不理。哇，你看看。哦，正好把这些掉的毛梳掉。掉多少？对，这要掉的，要梳。这个小老虎已经很大了。尾巴，这尾巴好粗啊！嗯。别放屁啊！别放屁啊，宝贝！别梳。哎呀！掉多少毛？看那梳子有多少毛？看梳子。满了都，不用你给我舔，你给我舔都口水，我舔口口水。小老虎活的吧？嗯，那只睡着了，那只睡着了。看小白渴望的目光，找那只呆呆的。哎呀，宝宝宝宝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好了好了，他想说我好嘞，是吧？他想说我。小老虎，小心。